家人们，最近秋到，孩子们老咳嗽，园长妈妈立马为孩子们安排了珍珠雪梨。园长妈妈说了，雪梨对人体有供血、润肺、止咳、化痰的作用，这好东西必须得让他的公主王子吃上。咱就是说，园长妈妈有心了。大厨说了，他是个非常有仪式感的人。今天这雪梨必须得拿出来，园长珍藏了82年的餐具，先准备梨中的爱马仕，再来几颗钻石大的黄明堂，宁夏五宝之首的红枸杞，配几颗红枣，放些你家不要钱的纯净水。俗话说，最高端的食材往往只需要采用最朴素的烹饪方式，开炖。Nice。让我们跟随镜头看看孩子们吃的情况。孩子们说，这天然矿泉水的雪梨清甜不腻，堪比燕窝，哈哈哈！问问世间何为良药？一是钞票，二是园长妈妈安排的珍珠雪梨啊！看着孩子们吃得开心的模样，园长妈妈露出了9.9块包邮的笑容。